一点，民生就是我不满。听说台北现在办那个什么意大利，可能会游客外国人会来我们国家公园这里，我们就来看，我们把这个公园放在放爆裂物，人出入最多的地方，我们说放下去。好，乱来，乱。那你先帮我把风哦，你找一个门口这地方来这个指数。好，你帮我把风下，看看有没有可以哈。好，你看。好。来，对吧？哦，等一下我们到里面吃个冰啊。好，那你打个电话给一下那个学长，那我们这边等一下。然后我们应该开始准备东西喽。你们走进去就好了。OK。好，你走进去。他在哪里？在停车了。那个拿去给里面看一下，是15了。好爽！喂，还记得吗？这是太管处，现场发生爆炸，2名游客受伤，麻烦你们派人前往支援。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事？你怎么了？好痛，这流血，先跑路。等一下还有吗？我说等一下你们还有吗？没有了。要跑了。您好，我是宝鸡第9大队巡逻警员洪金胜。目前位置在太鲁阁国家公园游客中心点发生爆炸案，有2名持刀持枪歹徒挟持1名人士，目前许多游客受伤，麻烦你派遣警力过来处理。收到，长沙191考量一下。请191前往太鲁阁国家公园游客中心前，有2名歹徒持刀枪挟持人士，现场有民众受伤，请注意本身安全。到达后转到长沙，请通知救护车。报告，马上前往。前往。你走吗？我感觉更大一点啊！回走！走！你是谁？别上！那么快的。其他状况不明，歹徒目前情绪康昂，情况有更高的趋势，请通知分局长派遣警力支援。状况2，应变处置。106年6月22日下午2点30分，某国家选手参加世大运赛事，因暂无赛程，约20人组团至太鲁阁国家公园游玩，遇2名男子引爆爆裂物，随机挟持1名游客，手持刀枪，顶着游客的头当人质，
各位长请关注我们原住民诉求，请看演练。我老婆一个月。长沙要重要呼叫，请长沙立即通报侦查队长、建设科及搜证警力，赶往太鲁阁国家公园游客中心前。这个365本都可以自由进出的。长沙特效，长沙181-161-161-169，长沙呼叫，请立即前往太鲁阁国家公园游客中心前协助191处理两名小孩持刀相处技能之情事，到场后回报长沙。跟我们做谈判了，不然现在我会杀掉人质。要照我的照，是你。放开我！你信不信？有没有跟着？跟过来把毙掉！这是做大佬，告诉你，杀掉人质。政府把我的原住民取消，他的我将你都没办法照顾。我老婆也就是这样好了。今天我告诉你们，你说让国人知道我为什么在这边跟你们对峙。你们赶快派你们最高的关键来谈判过来。你说你老婆，阿仔，你说你老婆，为什么你要出手？为什么？你家被抓了，直接被抓3次，没有钱。都是要派出所警察，是不是？他没有抓几次，他一个人抓几次？王局长，人员到齐，还有你们这些警察，请侦查队指派2名现场全程搜证，另外在爆炸现场我不管了，采证。我要跟你们耗到底。到61171立即拉起封锁线，管制人员进出，确保民众安全，并协助191监控歹徒现场。如有发现可疑人车，立即回报。侦查队长负责与歹徒谈判，并129期待黄盾牌保护队长安全。另外133派遣2名警力到2处制高点监控现场。各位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政府代表，我是我们现在时间15点25分，立即不赶。也只会抓我们原住民。经分局长下令监管，各人员立即分配任务时刻，此时现场左侧、右后上方制高点处均局部，我们干涉哈，我们先把那个大腿开一开这里，开这里，开始，别跑，再快，这边的歹徒，再快哦，这边歹徒听着，我是大腿，龙局不要打侦查队队长，我们是来帮助你们的，所以你们要绝对的信任我们。人质是无辜的，请不要伤害人质。你有什么冤情可以跟我说，请你们放下武器，所有事情才好处理。搞清蛋，放屁！只要我们放下武器，免谈。要放下人质可以，先答应我的条件。第一个，政府或是我们原住民对原住民是不公平的。第二个，你马上叫县长来，我要跟他申请。再来就是政府把我的低收入户补助给申请，给取消。小条的你们不要开，你要发大条的。好的，指纹重任，你立马准备现金500万元纸钞，跟你一样就要转过来这边。待我们安全离开后，我再释放人质。以上条件如果做不到，我先干掉人质，我再自杀！哈哈哈哈哈！好的，好的，请不要激动哈，你们的问题我们马上帮你处理。但是你给我们的时间10分钟太赶了啊！你们先把人质放掉。10分钟或者你们先把武器放掉。我们给他8分钟，还有好的处理，请不要激动。都是在糊弄人质警察，骗我们！好，不要再过来，又来一批霹雳猫。你呀，马老师，我是新城分局分局长苏保安，你们所交代的事情哈，我已经在处理当中了。那我会尽快处理哈。那你把手上的武器还有刀械放下。那有什么事情都好说哦。你呀，你招招打打，
班长，不打，我都已经没有饭吃了。不要打，不管怎么样，我是来了机械投降的。你们要想想你们的家人哈，你的家人会为你担心。米娅，那个不要打，那个片场老大，你刚刚讲的是真的吗？是，我会跟你降法官求情，你要跟法官哦，给你就是要跟法官求，是会跟法官求情，而且你要想到你的家人。我们警力已经部署周围了，你们也逃不掉了。那仁慈的，如果有什么损失哈，你会判很重的刑期。所以你要想想你的家人，我会跟法官求情的。阿来，好了，问着老大那说，收到了。他说政府手上吧，打3班长，安了对吧？人越来越多了，警察越来越多了。这样，哦，人家是跟我讲的不一样哎，那我越来越大，我看好我还是就是算了。米娅，马上办了。别的，米娅，是原住民啊，米娅，别的，不可以有投降，不可。啊，那对不起啊，下杠的原住民被判了。好了，对不起啊，警察处理人质危机的策略包括柔性谈判与攻坚策略为2大运用种，可以单独使用，也可两者交互运用。通常先采取控制与包围措施，创造谈判条件后，精神，长沙1栋1呼叫，现场状况解除，人员、人质都无受伤，装备齐全，请电视哥到场采证。长沙收到，长沙呼叫执行动作往往3万起归议。长沙呼叫执行动作往往3万起归议。共中央指示，请对该方所长7点人员装备武器后，立即至前进指挥所集合完毕。警察人员实施刑案现场保全，因视案件状况及人员装备，采取下列措施：一、立即实施现场封锁，非经现场指挥官同意，任何人不得进入，必要时派员于封锁线外拘禁。2、进入现场者需着必要之防护装备，以免破坏现场基证。3、室外现场宜使用帐篷、雨棚或其他物品保全基证，或为适当的介入后移至安全处所，以免基证遭受自然力破坏。实施现场封锁，应视现场环境及事实需要为定，应注意下列事项：一、得使用现场封锁带、警戒绳索、标示牌、标示闪光灯或其他器材，以保全现场为原则。2、封锁范围以3道封锁线为原则，必要时得实施交通的。3、初期封锁范围以广，待初步开验后，视实际需要再行界定封锁范围。3、重建现场及复原前进指挥所。